我出生在这個院子裡面，老屋是我媽媽的爺爺的屋，石乃模修了18年。這些民俗的東西，福鄉的底層民間文化的器物啊，5000件以上是有的，永遠都在缺件。我弟媳婦說，那我就把房子賣掉。整個園子3、5千萬肯定是有的，我能支持他就支持他。我想用僅有的這麼點點能力或者點資金，向大家展示一個更有意義的東西。我們可以看看這個門，這個門樓，你看收集的舊窗啊，這些舊的這些石頭啊，你看下面鋪那點海水紋，你進來以後，哦，海月仙山，釜底洞天。這個面具是一個老太婆，我媽媽的奶奶的打扮就跟這個婆婆是一模一樣的。除了我收藏的400-500個面具，這些民間的水樓畫和風俗畫也是獨一無二的。我也有300-500張精品，可能是清晚期的，祭祀祖先的時候，我都把這幅畫掛出來。這就是100-200年以前網絡祭祖的原型。福鄉木雕展廳裡面看到的上千片木雕，一片一片修復、收集、清洗，我才陳列在那裡面的。你看這些棍棍，看到沒有？這個本子雕得相當的精緻，千里江山頭。我所有的能量都來自於這些舊的東西，都是我用的收集來的舊窗。杏花它開了以後，春風一吹，它就滿天飛舞，水波紋上浮起的是一朵朵的花，這就是古人的意境。這個床是清代的，經過100-200年匠人修復的，我都對他們要求很高。這一點，這個梧桐樹葉也是修的，都是掉渣渣的。這一張畫你還得準備好幾千塊錢才能掛得出來。我盡量用最少的錢把它做的，看上去更讓人感動，體無完膚了。其實我在很小的時候我就有這種想法，回老家去修一個園子，住在山上面。我覺得那樣就感覺我是就自己很快樂。10幾歲就去職業學校學美術嘛，後來又陰差陽錯的在中央美院待了4-5年吧。我從小在鄉下收舊貨，我反而覺得這些民俗的更有藝術性，更活潑，更有意思。大學畢業後就在市場做生意，弟弟也準備在北京成家了，從北京回來給他們親戚拜年，就那一看，哇，那個房子已經快倒了。早期是我爸爸在這裡修，大概10年前我回西上，我是圍繞這個老屋就這麼展開的，就這麼展開的，是這個形狀，就是一幅山水呢。這些福鄉的底層民間文化的器物啊，叫堆積如山。我收藏也花了很多錢，建空間又要花很多錢，就到了一個瓶頸期，我就去了北京，跟我弟媳婦說了一下，他立馬就決定了辭職回來了。我是81年出生的，湖北隨州的一個小山村裡面。2000年到北京讀大學嘛，2004年就進入到體制內做了12年，16年一衝動就回來了。我賣掉了北京的房子，來暫時補一下建設過程中的資金的欠缺嘛。你慢慢的投入進來之後，你後悔的情緒都沒有時間再去滋長。我大女兒她是生在北京的，她就極度的不適應，她就決定還是回去。我們也尊重了她這個意願，我沒有時間想她，太忙了。整個園子3-5千萬肯定是有的，現在主要是門票跟餐飲。我去年有給了他100多萬，我能支持他就支持他。我找我弟媳婦要錢很謹慎的，其實要買的東西太多了，你可以一天就把100萬賣掉。我媽媽從來不反對，她一直在幫我借錢。我爸爸嘛，他就在砍樹的過程中，那樹倒下就把這個腿給他打斷了，現在還有點掰嘛。我們是一個以家庭為單位的，我公公他在外面種菜、養雞、養豬。我婆婆一直在大門口收門票，雷亮做一些後勤保障的，我們所有的人缺不了一個。我原來不理解我們中國古人老說的一句話，是窮則獨善其身，達則兼濟天下。隨着我們做這個事情，你就特別能夠理解這些。我应该到我丹7的那天還有很大一堆破爛要整理，那東西就是有價值，只是在這個時代沒有被認識。我年輕的時候也沒有結婚，只要我完成這個夢想，我就已經很好了。你教我什麼都不幹都可以。